好，今天呢，我们是用一个例子来练习哈。我们这个例子，我们就来当做是，比如说各位要帮忙制作那个刚要结婚的新人，然后要在那个喜宴当中所播放出来的那个他们交往过程的影片，甚至有可能从他出生也可以了哈。那所以呢，首先呢，你今天想要用 PowerPoint 来做动画的话，就是动画感觉的话那首先第一步你一定要做一个投影片母片，先把投影片母片设定好你要的感觉之后，我们再来做那个真正里面的动画编辑。所以呢，首先第一步呢就是检视投影片母片，它会就进到投影片母片里面做编辑了。那进到投影片母片做编辑之后，我说，请各位尽可能先编第一张。当然，其实第一张编完之后，后面有很多都已经会套用了。那但是呢，如果你希望里面的每一种风格还会有一点变的话，你可以再去编辑。但是基本上我们只要编辑第一张就可以了，就是第一张凸出来了。你看这是投影片母片。各位如果看到档案旁边是投影片母片的这个选单的话，代表你现在在投影片母片状况之下不是你真正要开始编辑内容。你是要编辑整个版面的感觉，所以呢，我们再选在第一张编辑。那我们最简单的做法是我们直接套布景主题，然后呢，找到一个，我们就找那个跟结婚喜宴有关系的，我们就找这个风格比较喜气的感觉。那如果找好了之后呢，它其实已经会，因为套用这个布景主题，投影片母片里面。去套用布景主题之后，它其实字体也帮你设了，字的大小也帮你设了，颜色也都帮你设好了。当然，如果你会觉得不满意，你觉得这个字太小，你希望再大一点，你可以去点框，你要先点确定在这个游标十字在这个线上去点，这样子你看到这个框外围有8个点的话，才代表选到这一个。然后呢，你就可以在常用里面去设定字体的大小，比如说我要再大一点。然后呢，假设你觉得微软正黑体不好，你想要用标楷体，那也可以。比如说我上面都要用标楷体，下面我就用它布景主题预设的微软正黑体。OK， 假设你要设定这样子。你就照这样设定设定好了之后，这是投影片母片别忘记这是第一张特别凸出来的这种情况，这叫投影片母片投影片母片的版面，如果你觉得 OK 了，你开始想要打他们的动画内容跟文字的话，首先你必须要关闭投影片母片，因为我说投影片母片主要是要设计整个版面的感觉。你感觉设定完之后，你就要关闭投影片母片，关闭母片检视。关闭了之后，这时候回到你开始要准备编辑的时候，只有一张而已，那而且以后你按的新增投影片，每一张大小都会跟第一张一样大，你这时候才是编每一张不一样的感觉，就是每一张不一样的内容。所以呢，我说第一章呢，我们就要打个主题啦。那我们说，我们今天来用一个主题，就是假设我们就用大雄那个哆啦 A 梦里面的大雄跟静香的喜宴。所以呢，我这边就打大雄与静香。怎么下？等一下静香的喜宴，然后呢，这边的字呢就可以打上。假设他们今天结婚的，那我们就2013-07-02。打完第一张之后按储存，储存的话，你就是通常我建议各位，你做好一张就把它储存一下，免得到时候你做了太多，可是都没有做储存动作，不小心突然当掉了，那你前面做的都白费了。
好，所以有时候呢，假设要储存的话，你就是档案另存新档，然后呢，比如说我把它存在桌面上好了，叫做大雄与静香的喜宴，储存，所以它储存起来，各位可以看一下上面就是它的档名跟副档名，大雄与静香的喜宴点 PPTX，OK， 好，来，那刚才有还没有储存的同学哦，现在先把它储存一下。